怎样？你是想要实现你三年前那个承诺，一个飞镖一条龙？你现在就只会丢那个飞镖？真的啊，我今天打完15楼那刀占了50%，就是靠那刀在打而已。50%，我的那招占了53%。打完之后，打完我才发现，我是不是应该装那个现身乌鸦的副 CD 会更好打？强调。我换个东西。学大威廉有没有跟你分享他打沙龙？没有哎、欸，怎么了吗？很精彩是不是？我不知道、欸，我看到搞笑在找人，他就跑进去了。嗯。敏捷，护防和模仿比较重要。护防和沙龙护防比较重要。泥人是模仿，其他都是护防。啊，其他好像都是模仿哎、欸，花是火，然后直接是两接两个的。两个都要冲，是。本体是本体的那个龙蛋是魔、啊，龙蛋，好了吗？玻璃。有人还在调装，还没过来买票。是，他不太会动。哎，模仿不要那么高。五房，希望6月16号可以出个线上来抽一些。这边买票，我奶哥还在调装啊！你到底有什么障碍？是有障碍吗？要看一下数字。10，现在101102应该够了，够不够？啊，就加五块。现在已经就有加了、啊，这里就有加了，这里就加。完全进去吃火锅就爆了。每次大笑都只有我死而已。好了吗？好了，那就好了哈。好了进去看一下爆伤多少。哦，这个里面不能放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哦，哦，记得点乌龟啊，有人冲了。走喽。来啊！完蛋，爆伤不够，暴击爆表。真的，暴击爆表，爆伤不够。放个 buff 看一下超多。放啊！一开始我就放啊。30分应该是够撑全场。你要直接吃哦？没有啦，我说火锅啦。Oh. 蛋糕我会本体再吃。行。要换人吃了吗？没关系啊，我还可以换，我还可以吃啊。我昨天的那个蛋糕只有我自己吃。你可是你们吃完应该要打东西吧？给你们大补。不是谁没漏发火的开心？我仓了94哎，没有满。那我要吃辣椒，也是我的。送我火。乌龟点了吗？点了，点了。好、哦，够。我那个打针速度太快。看，我教你。来。哦哦，这个真舒服哦。哎、欸，那物防多少？看。护防170%，178。我被烧到了，我被烧到了啊！水神龙，没血到。大雕，我有干。23啊！为什么不动？我都在空中，根本不动。你来玩坦吗？我玩风景，玩一下。如果遇到什么，就是在空中的。给你们金蛋，谢谢。哎、欸，他是怎样？他爬中间驱动的。刚爬怎么了？注意啦，换血了。这怎样？原地跳就可以了。你跳得够高就可以了。哦，那不行，太矮了。啊，跳下去了，需要什么？跳过的。哎、欸，我活下来。嗯，好的。不要先冲，慢慢走就好。顺时再令一下。顺。顺。我是从哪边？我手在超了。其他这个无敌，现在可以打他。那时候打他没效啊，不是扣一滴吗？跳绳都打。
没有没有，刚刚有伤害，有伤害。我刚刚一拳下去有伤害。哇，我都有四百一了。要等我赢你了。哇，免费点哦。我再让嘴硬点下去。大提升，我干。我大提升了，我已经跳正了。干，好可怕、啊、哦。好可怕，好可怕。大乌鸦之力，太猛了。打头盔直接屌过夫。哦，不是靠职业，对对对，没有靠技术。哦，点 ，OK， 靠职业就是撕裂了吗？啊，职业还靠职，靠职业，还好，我是靠荣誉，不是靠职业。哎，这样好像很快，比较好的工具啊。哎，那那个我竟然没接到技，靠那个。我每次都要掉到地板上。高伟他死了。没有，他刚冲我，但是我跑走了。没有，刚那个慢动作还有他死。标记哦。阿、啊、伟，继续打，卡在这里可以继续打。没了。我换到一拳。冲、不过去。阿伟的吸力太强，魅力太伟。小象，小象，妈的，谢谢谢谢。你那个是 CD 变长的 buff， 几 buff 是不是、啊？嗯，哎、欸、我，大跳啊，跳、哦！我靠，我腰太短，我活不下来。他看我正上方，我看不到他的中间。我丢掉。我不知道那个什么，那个最后一个龙饭，他不是。会把它往外推，然后丢在最外面。我总刚站中间，他也丢到我。他是按照你那个方位去丢的。哦、嗯。你最后的那个方位。哇！扣一颗。来吧。这局你要死哦。我这是比较低耶，四百二而已。为什么你要死？因为我是为了啊尾刀。那什么？都没有花给你打，当然就比较低啊。这时候不能洗花，这是近战的。二，给了吗？给了。好了。点。有 buff 了。确实应该还好。开始会冲六点。对。对。又是你，奶哥，你上次才吃过，你这次又吃。你、欸、不是说冲六点吗？所以我就看着，我就直接往三点慢慢的走。对、欸、他不冲哎、欸，完了。对，我刚刚慢慢的往三点走，我就吃。他会先大跳、啊，那不是基本程序。不，前面补。我没有以前的大龙吞掉。大跳。我靠，我又吃了，磕了一下。我还以为是弯的，放血会有提示。放血了，来、欸，哦，这颗是我的，哦，我这颗，哎，快点，快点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太早了，太早了，这里还有一颗，这里还有一颗，这里还有一颗，哪边？这里，这里，好，好，小心中间阿弟那个位置，他会刷大跳。大跳，准备大跳，大跳，大跳，跳跳跳！哇，看他准备无敌！好快！阿弟站在他正上方，等下就被顶飞。应该是不会再换了吧？直接收掉的话，他没机会。大跳四百一，可恶！项链，项链，项链，项链！发光，发光！哎呦，谁的？戒指是吗？哇！阿伟的，什么？你看到了？这是我看位置，好像是我的。看位置，好像是我的。哪个？这个戒指啊！就是戒指，我看一下，你的戒指吧。我再看一下，不管什么戒指都是穿。不玩甲壳，甲壳是加防御的。可以啊，可以装啊，可以装啊，可以啊。防御耶，25万啊。可以，换一颗，换一颗。
还是有钱啊，但是屌了三件套效果内卖了，等之后装套装的都可以。那你三件套再加那一颗，你防御力直接爆掉了。没关系，有牙姐，或者是等套装也可以。他速度比较强，看像个比我二阶还强。快点，他冲上去一定比你还要强，他还没有二阶，你们还有加子，加子可以。所以应该要换套装。嗯，正常人大家都是等套装。是，那个只有项链会用2100。旋风，小心地板。看到了，我问一下，那个套装没？爆打龙掉了，打龙掉，或是你用那个什么那个石头一踩石头就换八十个。你说我？阿弟，你在最左边。大哥，你不是都换球哎？傻小，你不是要换？啊，要点子你要换吗？怎样？你要在那边比较好打，那就那边给你打、啊。好，你的位置先给我，那你打。OK， 这左边不是更接近他吗？难道有什么？没有，原本没有他在那个位置，如果他稍微，他那个如果站在我现在不能打位，他就目标比较大。没事，这边剩一半了。好，石头被秒了。嗯，我看不到他在干嘛。哇，有点慌，小心哦。是嘉伟，不是我拉的。你刚有补吗？我们这里可以吗？这里还在谈不行。看，我下雨了。那个岗位被捡起来了。还好，暴击满了。那个还有朋友。诅咒，诅咒。那我再多打一拳。好，我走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身上没诅咒？他放我诅咒。哦，好消遣啊，顺风啊，大跳！哇，三连，幺七幺，怎么躲掉了？真的是三连，妈的，都没看到。我那个蛋还在 CD， 没办法帮你。我刚被连弹了两下，弹到世界高的，第三下直接忽略。冲锋石，这边先打，我先打大飞机。看着我没有人打的车啊，打掉了，没事。好的。我看到只有可乐在正中间打两颗，我打三颗，就你在洗 DPS。系统设定优化盾、啊、OK， 现在可以了。八百啊，你啊，我赌你590。因为那个诅咒那边阿弟不能一直硬靠啊。哦，我不硬靠，等靠远。眼睛分一下哦，如果有打过这样子，我们会遇到眼睛。哦，是十二，一定要打掉四个。龙尾应该都是12点。我十二，你怎样？我应该能爬得过。要一个高火力帮我打，我6点没办法打。我跟你好了，好，我跟你6点好了。你打完再帮别人。对，喊一下吧。我跟可乐。他眼睛的时候不会有人位。他眼睛不用点的，要打。好，那我去点了。好。等一下十点有谁啊？10点就一个。加基跟我吧，不然就还有大基的。我走，我伟哥跟我，对，有点好，嗯，哎、欸，这样怪怪的、欸，那个就是没有降抗，哎、欸，对了，没有降抗、欸，哎，哦，我们这团降抗就只有可乐而已、啊，你要什么？还有积极，好，先谈看，先过江条再说，好的，好，那就来了，大跳尽量躲掉、啊，大跳很痛。蛋糕，好、
今天 CD 有一分钟，所以我只能帮你们一次，下一次大跳帮不到。是魔放了啊！冲啊！然后蒋辉哥，好卡。蒋辉干好卡，发发口罩吧。等我一下，我关我。发口罩吗？八十四十二十各一次。还有他嘞？有没有？60也有啊。六十有啊。对，六十。八十就是打眼了。是，我正常。是啊，辉哥，说起来，下去阿伟再见。刚开始我在吃火锅。我自己都是吃的。龙蛋，好妖，糟糕，进步，糟糕。写一下状态就好了。小事。我懂，下面大跳。大跳。跳。头歪的哈，歪头，来呗，来呗。他的头跟爪子之间也没有攻击力，也没有攻击。哪一边？跳地板，跳地板，我这边，我这边。龙蛋，龙蛋了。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哦，我又中了，但 sorry。嗯我拉不太回来，翻滚，翻滚啊！哎呀，翻滚用翻滚就可以了。这么凶，他被我卡了一下。哎，他是不是转向了？靠腰！怎么在一直看我啊？我不知道。他爱你。他可能觉得你长得很像卡西欧斯吧？龙蛋，龙蛋。啊！你长得像卡西欧斯才行。他们都是红色衣服拿着剑啊！跳跳啊 ！Sorry， 后面还有那个沙榜的那个。第四，第四，我靠！第四，第四吧。我夺过了，关这锁。哎呦！哦哦，这关这锁，这关这锁啊！夹后刀回生拳，感谢大补，85喽。正奇，龙 M 龙皮，正奇，好，85要干嘛？八十二准备扣招，好，好，虽然我他妈自己忘了扣招，地上有一个，有很多 HP， 金龙是这个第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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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不起来就说是，这样子要救人，你远离龙头，远离龙头。快点，再打一点！准备了，准备了，81，打过就直接蓝掉。他今天的攻击力15发次，这个圆的直接蓝掉。啊！快出去！这个圆的蓝掉。来，准备。有可能？哎，不要玩那个。哎呀，第一左边是龙卷风。中了那个透血啊！我刚就跟你讲，你左边是龙卷风了。都我太卡了，你们怎么死了？那个挂了，我们被抓到不能动，被抓到不能动。大威大一点，要不要？如果他的龙卷风会从他的龙头喷出来，所以第一颗一定会在他旁边，你们不能靠近龙头。哦，不是，我是在他的左脚。就是他会从这里出来，然后开始拉一个斜角，就跟就变成这样的暴风一样。再说一次，你再说一次。我刚看他是从这里喷出来，然后第二颗在这里再过来，然后才我就绕着旁边跑，他才会跟着旁边。哦，那你们不能后退，你们后退会撞到。他会撞到吗？不会。那所以就是你们站位要三开一点，其实就可以了。那还有什么地方很危险？因为我站在这里是完全跳不起来，站在这里是掉不下去，一直踩在上面。我完全是我记得那个风行好像在这个位置打，叠在还是叠在腹部打？蓝条你们去龙尾或腹部打都可以吧？龙尾，因为这地方有 bug， 对，你看这里跳不起来嘛。那你就找一个可以跳的。开始，各位，我那看看龙头
这个位置吧。没有啊，龙火伙伴就是想说去龙火，但是他有那个。你干嘛复活？你要直接打，现在攻击一点四十八。我龙火，我不玩龙。我原本就想说这次要带龙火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点错键了，看。点到复活键，靠背。然后就有龙头出龙卷风。哦，对，浪费了。浪费那个蛋糕，不浪费花，我来吃哦。自杀自杀，蛋糕我们家。哇！我快一下就死了。我玩我分两下，我两下才会死。我看别人是在他的副左边跟右边打。嗯，蓝条就不要，蓝条就远离龙头吧。嗯，好。我是在他脚、啊，我带龙尾，龙尾会有什么攻击？刚那种打，刚我刚看那都蓝条的血量能打得掉，可以啊。八十一趴，然后你再打，这次打过八十一趴，直接推出蓝条。可以啊，我是觉得可以打掉。哎呀，刚刚我攻击就是，我是那里有靠近的乌鸦才打，懂没？蓝条又不吃追加伤害啊！我去拿锅，我断线了，报错了。是哦，十朵花应该。所以基本上贴着龙打就不会被吹到了吧？啊？贴着龙打，因为我看好像是，因为我不然按到那个了，就是危机的那个右键，所以我往后跳了。哦，然后我就起飞他那个龙卷风范围很大，你们要贴着他打。哦。跟李莎抓着另外一边就可以了。李莎是拉意识阵的，我们真实阵那个在另外一边就可以打了。哦，还对啊，还是说我们都集中在一边哦？集中在五点就好，集中在七点了，可以集中在七点打。可以啊。那转完一圈差不多也收完。七点。我刚开始我到龙尾的时候就剩下一点点了，那应该是我到龙尾就打完了。嗯，对吧？你刚没，因为刚好有人躺，点了二十发。我已经拉着这边边的，只是那个风的范围真的太大了。了解。他那跟那个底层一样吗？一样大。对，超大。你们有开世界吗？有开世界吗？对，我有开，我有开，看到了。哎，阿伟进不去了，因为我在排。我来开女装防蚊香。隔壁开哦，我开到一堆雾枪，翻天覆地。我开两枪就没有了。神圣剑刃是谁的？武功，剑刃，银弓，银弓，亦正亦邪。现在也是小三，你的，这倒没用。虚空让人下重。月大，你有 VIP 吗？什么 VIP？下一种有啊，我要请你帮我丢龙鱼啊！我要请你帮我丢这颗生命龙。好啊，你要丢多少？因为我也不知道那个是价。一百哦。可以啊，我可以看你要丢多少，我就摆多少。哦，只要打，只要打没有，我封印在仓库。你有什么可以加爆杀的？没有，就文章。容易吗？难道名体要改成女爆杀的？我有一颗，我换一颗试试。大跳不会死掉？哎，不会死，还差蛮多。爆杀！
爆伤368，好高哦！加满的吧？有， yeah. 我359而已，真不满。但我才317呀、啊。现在还没有遇到的爆。哦，我放在家遇到，应该就东宫有百万、两千万。这样子372可以满的。换一颗米爆，我才332，还差多了。大福才362，全部都拿去撑防御了。啊，有了，原来是没骑坐骑。那你防御一下不用撑太高，因为现在有工会 buff， 我就把它消到刚刚好。那我现在是刚刚好，就是我不直播，可以那个。他怎么阿伟声那么小？声音很小。不然你把它调大一点，200吗？我调它82%的，是一点，103%。啊，我再讲讲看。最怕空气突然沉闷。七彩砂岩戒指。我们有几个了？50吧。50个，还差30个，一个礼拜10个的样子。你们会先换什么？七彩砂岩啊！哇，耳环也差不多是2个啊？大龙套是2个。对，2套，你要换2个戒指就可以了。啊，我想说，这样子是不是那个啊？戒指、项链跟耳环加七彩2个。鞋子那个耳环不是加爆伤吗？我换另外一个，跟那个奶哥那个掉那个很像。对对对对，跟那个有点像的。我第一次想这样换啊。然后跟2100中伤的项链。对对对，还有2100中伤的项链。好，懂了。就2个戒指啊，那2个戒指就2个最烂的属性套装，太贵了。那个项链，项链要100万，300万是受祝福吧？欸，那个特殊的也有受祝福的吗？没有吧？那没有受祝福，就只有七彩砂岩。哦。祝福没有项链吗？有啊，七彩砂岩项链。嗯，那个特殊的也可以上1阶2阶吗？可以，都可以升。好吗？买票？买了。好了，就贴满了。来吧。有龙兵。加油啊！龙枪是要干嘛？没有东西要打。迷宫也打。魔力也不会打。迷宫又不是龙兵。只能打恶魔，对，打15恶魔，15恶魔，还没有吃过，你还认可？等一下，哇，一个37万，这跟内容当初差不多哎，好了吗？
哇，37万很便宜啊，很贵好不好？时间的问题就打开，先打开量。好了，进去了。好了，你八个礼拜才能出一个。对。死海线，记得以前摸猎人要那个坐沙船打那个，一直很大的。那个是什么？风三龙吧，我记得。风三龙。对啊，关闭还好嘞，然后还没关乌龟。有啊，有关啊。还没，还没，还没。他还没收进去。就是我。有人收进去了，没事了，没事。快吃哦，攻击力哦，不要吃哦。我被。我吃到那局。Okay. 我吃到那局 P 十八。OK， 你挂。靠腰刚没有吃攻击火锅。小事，小事。啊！历史零次有攻击火锅都吃不回来，他一死就扣28嘛，20%，对吗？一死就马上扣嘛，对不对？过来抢我来扛，只有自己有效。内外内内，很慢的内，对，外，大概十秒后内。哦，太快了！他无数无比吗？是，好像是，大概是有一次。他是一次的，叫反应。哎，不是，过去吧，他跳，他跳。西瓜，西瓜，哎呀，死！啊，赶快放一个蛋。要啊，还是我在暴毙。没事没事，暴毙。欸，波兰跟烤鸡，我们卡住，我们卡住。哇，我看你跳得很上满哦。我们原地跳，海线一样，我跳，我一直跳，总是我跳海线一样。感谢，那我看你是在石头里面。感谢，哎，我刚看你在石头里面，那你竟然没死。哎呦哎呦，前面都是大便哦，可乐跟打逼的一起吃啊！哎呦，有死，对，解决。嗯，遍地的。这场怎么那么高？居然是400-420。因为有花嘛。因为有吃蛋糕。哦。嗯，所以大家都是大家都拉展龙的断剑鬼，展龙都是超人打的，是铁人梦。我后来看见有人不打展龙，随便打，到底怎么打？展龙不是随便打吗？不是，我是说要那种无伤打，哦，每一招都算好，然后都不会迟到，他每一招都是被你算的。我以前没摩利亚，我挑战过，太难了。擦掉啊，还有那个红皮波，我被反向了哦，哎，不用看，不用看，是有人被反向了，再解释。干你真想飘？哎，没有，我刚刚被飙那个地爆，你离我太近了。哦，笑死了，可惜我坑过。我解决掉，我天啊，加金蛋。哦，眼瞎了看不到，看地板。看这看不到，你一直转看地板就好，看地板就好，别的角度看得到。你要看他，看那个枪，他跳。别倒兵的，舒服。结果在打篮球。都死！决定是50秒。我们这场谁有叠冰啊？
我说是个刻印吧？对，刻印。我啊，可乐啊。我没有，我只有真伤。我也有杰斯、阿伟、陶沈、可乐跟我，还有月大是吗？我没有，我没有，那就是四个。覆盖率有一半，应该是可以。哦，没有一半，因为一开始全部叠死。那我先不出手了。没有，直接打，没有再等的，我等一秒再打。让怎么应该死掉了？累了吗？要不要喝满牛？哦，好毒，好毒！必爆就是必爆。不见了，大跳、哦，哦，他、啊、第一次换血是不是两条啊？嗯，正常应该是两条，看起来不是，是。一局我怎么听到？干嘛都不爆了？漏电的声音啊！你那个被电到了啦。本开无敌了。是哦，这里还有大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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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痛哦！哇，我看到可乐在乞讨，对啊，乞讨钱刚，这屌剩多自大，然后用好有智慧啊！你真是，这个屌，是大家一起用啊！我看到你在旁边乞讨，我会掉，我会掉，大家一起，我你的大屁好多，哎，转了，你不可以站的，旋转哦。管他一拳先跑，不是追我，我不知道是追谁。中间太堵了，阿伟，你在那堵上面。我？对啊。有吗？没吃。还是我刚看整个中间都是堵哎。我没有中间嘞，我这边。哦，还他那个一出来是我啊，经过了。他多久会开始堵？因为我一看到标我就往外跑，就中间就是往外跑就是对的、啊。哎、欸，可是就还是都是毒。没办法、啊，就是反应他的刀就这样。够了，来吧，秘密卡住。哎呀，太早开了。怎么了？我杰伦特。那个不知道是谁点的，被吃掉了。杰伦特被吃掉了。我也要放杰伦特。哦，不行。没有，我知道他的速攻。哦，黑黑哦。那边有那个龙卷风。知道，知道，看到，看到。飞回去了，砸地，好呀！一拳把哪个砸下去？这飞啊，三米！土豆，我会来喽！王若雨，别打，你看后面的后面位置，我看你每一招都在往后。我在努力往前，一往后又马上往前。没血哦。好的。有来了，冲锋石啊！糟糕，怎么了？刚做完一拳，对，没想到，可以可以。你还有现在五百亿的哪个？没有问题。啊，三连，三连的，哎呦，他知道，哎呀，哎，你看，马四大牌，他手上面直接判断落地，是，哦，死掉了，狂暴哦，诅咒，好，另一个前面一点打没他，啊？你前面一点其实没差，你不会撞到人就好。我怕同一个弹，我怕你没有距离。我推，哇，哇，还好够硬，太高高。三点三点，哇，哇，哇，耶！我用三点，我用三点来丢四十弹。我靠，直接供奉。打旁边打一拳，这是第一颗爆头。
哇，超快的！他那个如来神掌那个缓速解不掉，嗯，你眼睛又被瞎了。干，这个太快了吧！哦，刚刚大八百，对吧？啊，七百四啊，都你赢。有谁比我低啊？我220了。就我说刚刚那个，直接一拳打了3%，是吧？谢谢自己点位吗？嗯，九点。六三。大家，等下80几%的时候到瀑布哦。80几%。7点。七点。对。好，再提醒一下，够。可乐真的很像的，真大了。大票尽量躲，大票很痛。那第一次比较痛。哎呦，传奇火锅，全部都来。是啊，是。没有看不懂那个项链，就红色的项链。你那个项链是圣诞是吗？不是。哇，好像是救湖那边的时候抽的。哦，我有看那个图样没有看过啊，这个帽框。有一天充了个18000，然后龙头，对的龙头，干跑不掉，好没心跳。没有说龙头，还有三句龙。准备。Sorry， 我刚才躲那个龙头歪了。第四。哎呀，不过可以隔挡龙蛋，龙蛋。龙蛋进步了，龙蛋。安慰啊！我。咋地？被如来神掌砸下来！哎呦，上厕所！走，最前面或最后面都可以。好，偷吃牛奶。最前面是空的。你龙头，远离龙头。离龙头，小心。哦。第四。好呀。不要！小姐。但这个第四太快了。掉。这个第四当然有点快。对。准备投吃。哎，他不理我，他怎么不理？小心哦！你是把奖金拔？靠！他妈我十一刀就放哎！哎呀！好，来了来了！来了吗？来了吗？来了吗 ！Oh my god！ 来了！安慰哦！求解！我应该叫求解！大面尼龙！解！哪个那里？怎么样？小心哦！哇，拉不到！恭喜！正气小心！试试看，应该是他。三位。然后那个木梳子都跑不掉，我都差点跑不掉，一直翻。东大，你要看地板啊，地板那么黑，很明显。他的前置已经是地板黑了。哦。不说谢。来了。哎，阿伟那位置危险啊，小心。是。给你打。我倒了一拳。哪个小心啊，你后面有风啊。好 ，OK。拜托，我没有刀了啊！哎，怎么打掉了吗？没有，剩差一点。哇，好可惜！哎呦，哎，可惜，也可惜。至少确认是说，我怎么打掉？对，下你。对呀，不错，猜拳，辛苦了。
Thank you， 感谢。有啊，至少确认是活着是打得掉了。那你们那个招要自己熟悉一点，不能等别人讲啊，来不及啊。是。默契吗？